年龄比我大的，回到30年前，50多岁回到30年前，你吃到的这种李子就是这种味儿。就是昨晚这花门要做这个皮做了，因为产量低，不值钱。以前呀做的看少，对，几乎都是爷爷奶奶、姥爷家做是1颗2颗就在这家吃了。对，这个一般没有说做一大批的那种。没有。这个反而就是啥，正儿八经的。提前我班了啊。山泉水灌溉。山泉水灌溉，银县的还大同县的啊，大同县的银县的李子我没有吃过，他们说银县的李子也不错，但是我没有吃过。但是我觉得肯定这个价钱买不到，姐妹们。银县的荔枝，我觉得这个价钱肯定买不见，买不到。这价格不够，多些挺多啊，又是纯天然的。对，主要是合适啊，主要是实惠。主要就是实惠好吃。吃健康，吃的放心，吃的是一种幸福。对。这个你有些个想吃的，这个梨子味儿虽然带酸味，但是这也甜。对，甜。梨子味儿。就是，可好吃，好吃。现在梨子几乎没梨子味，它就甜味了。对的呢。我这水果带酸水果，它本来就是有那种风味。带酸的水果才有风味。这的。为啥现在的水果全部都是纯甜？因为大家要求就是纯甜。我就要甜，看一下5斤有多少。好的啊，你稍等我一下，我涂个口红给你看。现在就是人们啥也甜都要追求甜，不甜人家就不要。其实我跟你说，正儿八经的水果，有的水果它就不是吃纯甜，你就像梨子。酸甜是最好，是酸甜圈是好吃的啊，姐妹们，酸甜甜的才好吃。5斤有多少？来给姐妹们看一下5斤有多少啊？这个是5斤3袋嘛，5斤就是这样的3袋啊，保鲜袋装的5斤就是3袋，有这么多，大约是30到40颗果子啊，大约是30到40颗果子。大约是30到40颗果子啊，姐妹们，30到40颗，很好吃。这个果子它主要就是那种酸酸的、甜甜的，而且不是那种软趴趴的。对，银县的李子好吃啊，而且我没吃过银县梨，但是这个梨是一点药水都没打，打了药它也破坏了它的这个原本的颜色了，它就不是这样的颜色。只要它没打药，天然的它才是这种颜色，很难买到这种颜色的李子，姐妹们，酸甜甜的，高酸高甜。酸也酸，甜也甜。下单的山东太原的什么意思啊？山西太原的吧？山西太原的，脆不脆？它不是那种黏的啊，它就是那种，也不是软趴趴的，它是适中的。你看，它不是特别脆的，它就是这种肉的这种李子，好吃。主要是味香，发色嘛。高酸高甜，带有一点点酸涩啊，带有一点点酸涩，因为梨子没酸没涩，我跟你说就不叫梨子了，就不叫梨子了。馅儿它只有酸，但是它肯定不涩。但是李子它会有一点点涩，但有的人吃不出来，有的人能吃出来。我是说给那些能吃出来的人听，有啊，会有。你就想想你们小时候吃的那种老梨，是不是有酸味有啥味儿？对呀，小时候吃的那种老梨是不是有酸味有涩味？肯定有了，对不对？它就是这种味儿啊，它就是这种味儿和这种感觉，就是这样的。拍了，好嘞。28块钱5斤，姊妹们。他把这鸡多，明天给他倒了。李子收到了，8分甜2分酸，非常好吃，甜中带酸，太好吃了，吃起来口感非常好，又下了2单，谢谢，感谢阳光男孩啊，谢谢你。谢谢你，谢谢你，阳光男孩，你的名字跟你说出来的话真的太匹配了。感谢啊，感谢好评，家人们，它就是小时候的味道。老板，你能不能不继续念旧？哎呀，我教不过他去。熟了吗？好点了。我也下单试试，可以的，是的，好吃啊，好吃。你们喜欢吃，现在你就好。对，你们跟老文买东西，你们跟老文买东西就是啥样就啥样，啥味儿就是啥味儿啊，啥味儿就啥味儿。就很实在的，而且如果说它拿药催完以后它是发白的，它不会说是绿黄是绿黄，红是红，就没有这个颜色。我跟你说，药早就破坏掉。但你看它的颜色，绿是绿，绿黄是绿黄，然后红是红，就是天然的这种感觉啊，就是天然的这种感觉。而且它喝的水全部都是，要不就是雨水，要不就是山泉水。
大大，你们一家人不错，有啥事儿一起干，对，人多力量大嘛，对不对？啊，那做的最好吃了，就是，这做的最好吃了，姐妹们，就这种的，背是这种后背是这种绿黄的，前面是这种红，这个栗子。啊，这味儿真香呢，就这个味儿香啊，这种味儿很香很香，酸吧，刚酸高甜，酸也酸，甜也甜，吃不了一丝丝酸，有一丝丝酸。